奇怪，这地方怎么会有这么大的壁画？哇，这画像上的人也太好看了吧！这么好看的人，为什么会画在这么阿杂的地方啊？云溪，你不是云溪。你可是已经重新化形，回归世间。师傅，呀，师傅。谁的钱掉了？
哼，这就叫修为再好，迷烟料倒。哎呀，这长得可真是太好看了，比画报上的明星也差不了多少啊！把你娶回去，定让你给我生个七八个。哎呀，这小鼻子小嘴儿，安生，这怎么还坐着了呢？啊，成了吧？康总。醒了，再不醒以为你死了。行，你先在这儿躺着，我给你弄点吃的，别动啊，躺着别乱跑。哎呀，二爹，嗯，你说都这么长时间了，我那个二房怎么还没醒啊？哎呀，就你下那个药量啊，别说是人了，熊瞎子都醒不了。你别担心，大海在那儿盯着呢。我下药的时候，你怎么不说那个软骨散药劲大呢？这吓坏了，药劲太大了，不然咱们下山去找个大夫给他瞧瞧。没必要，睡够了就行了。那你看你现在这个样子，坐有坐相，站有站相，能有个女孩的样子好不好？漂漂亮亮亮亮的，行不行？行不行啊？没这个必要啊。什么没必要啊？那当家必须有个当家的样子啊。咱们家不扯那个啊，我跟你讲，你现在结婚了，有男人了，赶紧给我生个孩子，这就算完活了。你说的对，如果临时未散，还有取回的可能。对，咱们当务之急是要好好确认一下，他的身上到底有没有主人的痕迹。我再用元丹探一次，云溪的元丹和他自己的灵石肯定有所呼应。如果灵石还在，我们就趁于登登还活着的时候，把灵石取出来。嗯。于登登睡了，现在事情好办了。先生，我在外面给你望风。好。你大半夜跑到我的房间干什么？谋杀亲夫？亲妻？你想多了。那你是想……啊！下流！你真的想多了。哎，白天看你一副正经的样子，没想到你居然会干出这种事儿啊！既然已经送上门来了，不如先亲一个吧。下去。我不下。为什么要下去啊？是你自己送上门来的。只许州官放火，不许百姓点灯。现在还没到杀他的时候。于登登，先生是我家主人的，放开他。
果然在你体内。先生，探出来了吗？云溪的灵石果然完整未散。太好了，我们灵族就是以灵石为根基，只要灵石还在，主人就有重新化形的希望。先生，要不我们现在就把主人的灵石给取出来吧。云溪的灵石已经和于登登的身体完全结合在了一起，我们现在只能用元能强行挖取，等明日虚实一到，我亲自动手。对，最好再找个僻静处，灵石碎裂之痛会比筋骨寸裂更甚，就连强大的灵族都无法忍受，挖取灵石估计会和这一样痛苦。若在此处取灵石的话，这个人类女寨主不一定会闹出什么样的动静，还会惹来不必要的麻烦。阿欣，今晚你先提前下山替我做一些准备，明日我自有办法把于登登引出山寨。好的，先生。Thank you.